轻轻，雨打芭蕉不及耳边的叮咛。一座城，一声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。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奔月明。夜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花瓣飘零，是你满天这里是军营重地，女子禁术，你是怎么混进来的？你是谁？从哪儿来的？速速招来，莫让我动手！你先让我把衣服穿上再问，不行吗？还想跑？你是谁？快说！我是将军夫人。你说什么？先到那儿，马上就来。来上元了。杜宾，来用麻沸散。来，让一下。忍着点啊，很快就好了。你觉得寂静堂说的可都是真的？这柯世昭和寂静堂都是江州人，他们说的是真是假，去问问江州百姓，不就一清二楚了吗？有道理。不过，杜小姐，你是个心直口快之人，在事实未弄清楚之前，你还需……钥匙就先放在我这儿了，在我未开锁之前，还请千万不要提起此事。你们这府上待着可真无趣，我就玩了一下西洋镜，就看到如此不愉快的事情。那就别玩这西洋镜了，走，带你去玩个更好玩的。这叫西洋万物镜，可比你那西洋镜神奇多了。它想看哪儿就看哪儿。真的？我先给你试试。那咱们先看哪儿呢？咱们就先看看扬州吧。扬州在哪儿呢？哎，到了，这就是扬州。哎，这是哪儿啊？门儿还挺大的。扬威武馆是我家哦。哎，还出来了一个老头，看起来还挺威武的，那应该就是馆主了吧？
他身后跟着的那位就应该是夫人了。哎呀，不好了，这武馆着火了！啊，好多人救火都扑不灭呢。怎么好端端的着火了呢？这馆主不听夫人规劝，冲进火海里去了。啊，这夫人也晕过去了。阿娘，你给我看看。哎，在哪儿啊？哎，你这仔细看看。哎呀，什么都看不见啊！就在那里面，你肯定能看到的。在哪儿啊？在哪儿啊？就在前面呢。他们俩，他都进去了。他夫人还在门口晕着呢。快点，你肯定看得见。哎，你不是杜小姐吗？怎么成了武馆馆主的女儿了？据我所知，这家武馆馆主姓李，那你就应该是从小习得一身武艺的李玉湖李小姐了。没错。我就是李玉湖，你要怎么样吧？我不把你怎么样，你爱怎么样就怎么样，你愿意怎么样就怎么样。实话跟你说了吧，我来你们齐家，就是代替冰燕姐姐受罪来的。我还就喜欢你这样的英雄气概。媒婆都跟我说了，等你死之后，就把我送回扬州。不得了啊！不得了，咱们齐府又多了一个盼着我死的人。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不想让你死，我想让你活着，然后跟冰燕姐姐换回来，把你还给她。武馆馆主的女儿果然大度，就那么舍得把我拱手相让。舍不得，但我弟弟跟我说过了，君子不应该惦记别人的东西。你原本就是冰燕姐姐的丈夫，我虽是女子，也不该惦记。那如果袁大将军就偏偏看上了杜冰燕呢？不可能。那万一你的冰燕姐姐偏偏就看上了袁大将军呢？不可能，不可能，不可能！哎，你可别把话说得那么死。这世间男女情爱，最是琢磨不透，都是上天注定的。哼，我冰燕姐姐可是天上的仙女，她才看不上爱舞刀弄枪的大将军。那你喜欢拳脚功夫，不也让我这个齐三少爷心心念念吗？反正我跟你打赌，冰燕姐姐是不会看上袁不屈的。好，那就打这个赌。若是杜冰燕看不上袁不屈，那就算我赢，那便罚你3000两，8抬大轿把我送回扬州。好。那若是杜冰燕看上了袁不屈，二人将错就错，喜结良缘，那就是我赢了。那若是我赢了，我就要怎样？我就要你这位爱打抱不平、仗义相助的扬州李玉湖李小姐嫁给我。鸟语花开春空气，为一缕雨相追忆。一色流烟30里，竟无人怜惜。倾尽出身风雨兮，
燕归落汤溪。到军营这么多天了，连袁不屈的面都没有见过，他现在长什么样子我都不清楚。如果再这么拖下去，该如何是好？将军呢？将军不是得胜回营了吗？不是他们刚刚都过去了吗？大将军打了胜仗回来了。终于回来了。大哥，看什么呢？我瞧湖水是从那片山石中流出来的，为何没有标注？那就是一座小矮山，那儿也有我们的人坐岗上。勘探过吗？水里啊？那没勘探过。那若是敌军从水道过来，那岂不是能直接绕过我们岗上，直奔我们大本营了？湖那面是悬崖，人不可能上得来。你又没勘探过，你怎么知道过不来？周大夫，这么晚了还没睡呢？啊。大哥，我去湖边看一下，要不要我陪你啊？喝你的茶。春风绵绵，拂一叶扁舟轻轻，雨打芭蕉不及耳边的叮咛。一座城，一身情，一曲相思锁一心。梦里桃花片片散落奔月明，夜雨伴随扬州行，一人撑伞两肩并，花瓣飘零，是弥漫这里是军营重地，女子禁属，你是怎么混进来的？你是谁？从哪儿来的？速速招来，莫让我动手！你先让我把衣服穿上再问，不行吗？还想跑？你是谁？快说！我是将军夫人。你说什么？
这难道是在做梦吗？不是在做梦。你是谁？快说！我是将军夫人。沙校尉，沙校尉，说，将军好像有心事。领兵打仗当然有心事了。不，我一早就看见将军坐着发呆，连早饭也没吃。这女子究竟是什么人？大哥，大哥，你真有心事儿啊？我能有什么心事儿？你之前答应我的事儿，是不是忘了呀？什么事儿？就我那个杜小弟，想见你。谁？杜小弟？对，就是我舅舅的那个小徒弟。告诉他没时间。大哥，人家都等你好几天了。哎，你是不知道，这个杜宾长得眉清目秀的，跟个瓷娃娃似的，脑袋瓜还特别机灵，聪明伶俐，人还特别好，对咱们的伤病悉心照顾。你就当是给你小弟一个面子，帮帮忙，见见他。啊，大哥。好，见。好嘞，谢谢大哥。哎，杜宾。哦。你不是一直想见袁大哥吗？我都跟你说好了，现在走吧。现在？对啊。可是我还没准备好呢。你要准备什么呀？我大哥又不吃人。快点，走了，快点儿。不是，你这……哎呀，这军营重地，不可勾肩搭背。你这一惊一乍的，怎么跟我大哥似的？沙校尉，敌军来袭！杜宾，你先回去。全体集合，快点！敌军共有4支部队，现左中右3支合围，还有1支去向不明。
没事吧？没事。当心！杜宾，脱去他的衣服，清理伤口，咱们准备拔剑疗毒。还愣着干什么？脱衣服呀！哦，快！哦，用剪刀。 杜宾，麻沸散。哦，剪刀给我。还想跑？你是谁？快说！原来是他。哎呀！ 别捂着了，起来起来！让开让开！到底怎么回事？哎，是，动手就来救他，像这人一，放谁都会救。是啊。
这娇娇害成这样。嘿嘿嘿，哎，行，嘿嘿嘿，哎呦，少爷，您回来了。来，这边，哎，您可回来了。小爷有个事儿啊，想向您禀报一下。前些日子吧，不知道从哪儿来了个野小子，就来咱们齐府门口要见老太君。我这一听他口音，完了，是从江州来的，便想着是不是跟少爷您在江州那边的事儿有关。那我哪敢让他见老太君呢？然后我就给他拦到咱们齐府门口。那谁成想，那小子在咱们齐府门口骂骂咧咧。江州，他只不过是江州的一个小泼皮罢了。你们如何处置他的？那我能放过他？打得他鼻青脸肿，哭爹喊娘的。只不过后来吧，就三少爷路过，给他放跑了。三少爷，三少爷可是听那小泼皮胡说八道了些什么？没有，不过就是问问他骂了些什么胡话。你告诉他了？那怎么能？那事关少爷您。所以三少爷只是把他训斥一番，然后当着你们的面把他给放走了。不是，是把他叫到府内，然后训斥一番，然后撵走了。多此一举。哎，谁说不是？我跟你说，这事儿要搁在我王胡子身上，对，这事儿要搁在我王胡子身上，我绝对不能让他踏进齐府半步。您说是不是啊，少爷？好了，以后要是再遇到这种事，不许旁人插手，尤其是三少爷，记住没有？记住了。少爷，我还有个事儿跟你说一下，我觉得三少奶奶会武功。哦，何以见得？少爷，您忘了，小的会瞧，甭管是男的女的，老的少的，会武功不会武功，他往那儿一走，我上那儿一瞧便可知晓。好了，到此为止吧。小姐，小姐你慢点儿。哎，你慢点，小姐。小姐，柯少爷，您回来了。表弟妹，近来身体可好啊？啊，冰妍安好，表兄可好？还好，我……小喜，咱们炉子上是不是还有补品来着？得赶紧回去了，不然就坏了。表兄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道歉有什么用啊？今天伤那么重，都是他。小小，都是因为我太冲动了，落入了圈套。我大哥在。将军是被敌军的冷箭所伤，你已经奋力杀敌，怎么能怪你呢？小小，我大哥他现在到底怎么样了？将军已经没事了，大家都散了吧。多谢舅舅。幸亏你医术高明，才能救得了我大哥。评委，先起来，让舅舅看看伤到哪儿了。这是。舅舅，我日后
一定精进武艺。我大哥周全。评委，你听舅舅说，战场上瞬息万变，而且敌军十分叵测，这不能怪你呀。好了，舅舅给你上药，走，走。你是新来的？之前怎么没见过你？我是医徒杜宾。就是沙平威经常跟我提起那个杜宾。正是。怎么长得像个姑娘？哦，将军，您伤还没好，快坐呀！快请坐。你把头抬起来，我看看。我是不是见过你啊？哦，是吗？哦，是的。在哪儿？就是那天，您忘了？您得胜回营。我跟着营里的弟兄们去广场上欢迎您。那个时候您在马上，我在马下，您好像还跟我点头示意呢。啊，将军，您该喝药了。那个，将军，我看您还是需要静心休养。我师傅他等会儿就来，我还得回去熬药，我就先走了。哎，杜宾，你先别着急走，过来坐一会儿。坐吧。将军，我就不做了。听你的口音，扬州人。是扬州人。扬州有个扬威武馆，你知道吗？知道。扬威武馆嫁女儿的事，你听说过吗？那我没听说过。那个，哦，我家住在城东，那个扬威武馆离我家远着呢。这样，听评委说，你这次随师傅来军营行医，还想顺便找兄长。我兄长，他叫杜奎。我这支队伍当初招募的时候便在北方，大多招募的都是当地士兵，因为距离南方比较远，
投军不易，所以鲜少有扬州那边的士兵。不过我会派人查查军籍，看看有没有扬州那边的士兵。哦，谢谢将军。杜宾，哦，你是听谁说的要来荆州找你兄长？是这样的，将军。我兄长和我邻居家的几个哥哥一起北上投军，可是时隔几年都没有回来。这前几天，我邻居家的哥哥他们回来了，他们带来消息说，我哥哥他可能已经几经辗转来到荆州了。这不，所以我才会来到军营嘛。先生，将军，师傅，你来了。将军感觉如何？好多了。哎，那就好。只是这支箭头上有剧毒，想要彻底消除体内的毒气，还需要调养一段时间。将军，你这段时间一定要好生调养才是。好。杜宾，我调好的那10味草药，赶快去帮我晒干磨好。我现在就去。好。哎，等一下。啊！你先回来。将军，这箭伤调养之事，容不得马虎。我看你这大帐之内，连个士兵都没有，不如这样，我把杜宾留下来照顾你，你看如何？好啊。只是今后就要劳烦杜宾小兄弟了。师傅，我那10味草药还没弄好呢，不如我明日再来吧。不用，你就照顾好将军就好了。将军，告辞了。要壶了。这三少奶奶会武功，没看出来啊。不过这三少奶奶来了以后，这三少爷就跟冲喜冲中了似的，气色居然好了许多。冲喜嘛，有冲好的，有冲死的，只是要看二人的命格相不相合罢了。你这意思是说，这杜冰燕与三少爷命里有缘喽？也许吧。哼，那你以后就不要再与杜冰燕眉来眼去。哎呦，我的乖小巧，你这话是从何说起啊？从水榭说起，从走廊说起，从花园说起，从你第一次见杜冰燕说起。小巧啊，你呀，你可真是眼观六路，耳听八方啊！可就是心眼太小了。倘若这个毛病不改，那你日后如何做齐府的女主人啊？其实我也不想当什么女主人，我只要你对我是真心实意，是真正把我当作知己，我就心满意足了。
把话题扯远了。你这日日上楼送药，你可有发现三少爷和三少奶奶之间合得来吗？有什么不合的？这两人日日在屋里打情骂俏，嘻嘻哈哈的。我实话告诉你，我与三少奶奶攀谈，实则就是为了探探她。你探她做什么？我就在想呀，这杜冰雁来到齐府究竟能够带来些什么？前几日王胡子告诉我，杜冰雁救了江州那小子，他好像会些武功。我就在想呀，这杜家小姐怎会习武呢？实在是令人百思不得其解。乖小小，我现在此时此刻有一件非常重要的事，要交给你来做。是什么？我要你去打探打探他们的虚实，查证查证，有什么消息马上告诉我。近几年，咱们齐府不知沾染了什么邪气，怪事不断。什么怪事？先是我那老实木讷的大哥齐天祥，精神一天比一天萎靡，原本健健康康的一个人，忽然之间就再也叫不醒了，就这么离奇的死掉了。我大哥死后不到1年，我二哥也遭遇了厄运。我二哥齐天放生性闲散，但并不娇宠，身子骨比我还强出了许多。若是他能改掉闲散的毛病，或许也是咱们齐家一名有用的男儿。可就在那个夏天的晚上，天气闷热，二哥齐天放开敞门窗睡在凉席上。夜深人静之后，我二哥便中了蛇毒，不治身亡。这太蹊跷了！好端端的齐府，为何有这种毒物？那个时候，由于我大哥二哥相继离世，齐府上下都流传着一个传闻，说齐三公子活不过25岁。那时的我被吓得心惊肉跳，寝食难安，我便病上加病。再后来，后来怎样了？万念俱灰，我就觉得自己是一个被困在金笼子里面的病鸟。我便找了一天，甩掉了所有的丫鬟和仆人，一个人逃到了城池外的荒郊野岭。救下我的人，便是我的恩师刘若谦。师父将我带回了齐府，带到了奶奶面前，说我还有救。奶奶便将他留到了齐府，他便成了我的师父，还传授了我一身武功。这么说起来，你还真是不容易。想起以往，恍如隔世。恩师就是我的再生父母。你这从有病到无病，我是听明白了。可是从无病到装病，其中缘由你还没告诉我呢。恩师来了府中半年，对咱们齐府的情况洞若观火。他告诉我，钱财对于穷苦人家来说，那是救命生存的根本；可对于咱们齐府，那是催命的毒药。别看这亭台楼阁、碉楼玉柱，这齐府里面的人早已变身豺狼，杀心四起。师父还告诉我，要我韬光养晦，装出一副大病未愈、时好时坏的样子，
方可让豺狼掉以轻心。那你就不能求求你师父帮忙，将豺狼绳之以法吗？冰冻千尺，非一日之寒。此人在祈福隐藏极深，若想抓住他的把柄，还需等待时日。我看你们这祈福，根本就没什么好待的。那你是想回扬州去了？你们祈福就是泥塑的金刚，外头看着亮，里头黑得很。我李玉湖迟早要回去的。那你是想把杜冰雁给换回来？那更不可能了。冰雁姐姐就是个文弱女子，又不像我一身武艺，什么都不怕。玉湖小姐此言一出，价值1000金。我齐天磊不求天不求地，但求玉湖小姐留下来，助我一臂之力。我为何要助你一臂之力？你忘了，我不也助你一臂之力了？要做什么？捉狼。玉湖妹妹从小练就一身武艺，乃江湖侠义人士，不知意下如何？本小姐答应你。将军，将军，该喝药了。杜宾，我好像确实在哪儿见过你。将军，我不是说过吗？那天您得胜回营，您在马上，我在马下。不对，我该给您换药了。我帮您。与异族大战所伤，战了7天7夜，血流得直了。此伤看着深入3寸有余，都是旧伤。这是被昔日战友所出卖，没防得住背后的暗箭。将军为国为民，将自己的生死置之度外，实在令人敬佩。
没想到你一个小小的药童，竟如此深明大义。我之前也读过几年书。哦，我该给您换药了。有些痛，您忍忍。师父再三叮嘱过，说剑疮难愈合，尤其是您这带毒的剑疮，就更难愈合了。将军，您还是赶紧上床歇息吧。好，我帮您把衣服穿上。将军，我看您这儿也没个人收拾，我帮您收拾一下吧。好。廷尉，你刚才说将军已经去世过2任妻子了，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第一个夫人好像是难产而死，当时母子俩都没保下来。第二个呢？第二个夫人好像是随将军一起远征西南边关，长途跋涉，突然中疾不治而亡。也不知道给舅舅倒水。我刚才没倒。我问你，袁将军那逃走的女子，袁将军就没有派人去追过吗？将军天天打仗那么忙，哪有功夫管这事儿？大哥说了，人家小女子不愿意就算了。评委，日后你要多向袁将军学习啊。我知道了，舅舅，都说了800遍了。啊，强身健体的，好好补补你自己的身子。谢舅舅。一天到晚傻兮兮的。我才不傻。这是怎么回事？这俩人，不对，这瞧着是个女的呀。杜宾，杜宾，这杜冰雁是假的，但新娘子却是真的。这不就是杜冰雁少了一个字吗？哎呀！将军，该用膳了。这么多好吃的。将军，你中了箭毒，有些发物不可乱吃。我呀，特地选了一些温补的食材。快来尝尝。差点忘了，你的伤还没好，还是我喂你吧。不用。啊？我堂堂将军，怎可如此？
虽说你是将军，那也是我杜宾的病患，在战场上听将军的，在这病榻前，那可得听我杜宾的。还是我来喂你吧。味道如何？我征战沙场多年，少有热汤热食，能喝上口热的真好。那就多来几口。小乔姐，你怎么来了？给三少爷送药啊。哎，等一下啊，少奶奶，小乔姐来给三少爷送药啦。三少奶奶，这药已经熬好了，得让三少爷亲口喝下去，老太君才能安心呢。他已经歇着了，交给我吧。你去歇着吧。小乔姐，三少爷他已经睡下了，而且三少爷身体不好，我替他谢谢你了。你快回去吧，明天还得早起呢，快回吧啊！哎，他们就是天天喝这药，才命进黄泉的。我终于知道你为什么要养这些小白鼠了。记得一日一剂。来，杜宾。跟我来。下一个。谢谢。恢复的差不多了。杜宾，再给他拿一些乙种药丸。好。乙种。哎，杜宾，忙着呢。多谢。你来干什么呀？舅舅，你再给我开一个上次的药丸吧。哦，杜宾，帮他去拿一颗乙种药丸。哎，杜宾，这个药可好了，要不舅舅你给杜宾也开一点？你是不是闲着没事儿啊？要不要我让将军给你多加点训练？哎，别加了，别加了。喏，谢谢你啊。快走吧。杜宾，来坐。哦，为师帮你也好好脉。我？右手。师傅，我这……果然不出我所料。
一会儿我给你下个药方，你回去无人的时候再看。一两柴胡去林州，4文兵片到边城。淑女乔装入军营，主将帐内巧应承。严酷军规莫忘记，大义丧命万不能。如须为师来相助，明日见面续详情。杜宾，师傅。为师帮你开的药，不难吃吧？不难吃。师傅，我悬壶济世救过许多人，杜宾，就你这点小病，师傅保证帮你治好。禀报将军，按您吩咐，小人查了咱们部队军籍，如今服役人员当中并没有叫杜奎的人。前2年的骑兵当中倒是有扬州人士，但去年也调配去支援南方了。将军在吗？去吧。是。将军，杜宾。将军，我来帮您看看伤口。师傅，将军的伤口都已经愈合了。好，将军，我再为你把把脉。刘先生，请。将军，请放心，再休息2日，便可上阵杀敌了。多谢刘先生。杜宾。哦。我已命人查了军籍，我部并无杜奎其人。兄长不在此处，可当年不知你来军营意欲何为？我将军，当年我这个小徒弟跟随我的时候，还是个半大的孩子，哪里知道军队的归属之地啊？他当年只记得他的兄长参了军，这才随着我走遍了许多的军队。原来如此。大哥，大哥，敌军又来叫阵了。又来叫阵，而且这次出来的都是骑兵，恐怕是要冲营啊！替我准备战袍。且慢，今日不可上阵杀敌，崩裂的伤口很难再愈合。刘先生，等不及了，评尉，马上调派100名弓箭手上阵御敌，我去观察敌情。是，将军，我和杜宾一同前往，以防不测。将军，
敌军已经教营2天了，他们前面是骑兵，后面是步兵，看样子是要冲营啊！敌人此次以骑兵为主，妄图依己之长，攻我之短。咱们的弓箭手和长枪兵都已经准备就绪了，敌人应该不敢强攻。我们要分成几步，四处游动，或趋前击敌，或佯败诱敌，诱导敌人进入我们的包围。但敌军如果强攻怎么办？那咱们就跟他们硬打。是啊，强攻怎么办呀？是。还有吗？将军，杜宾虽未上阵杀过敌，但也读过几本兵书，也有遗迹想要献上，不知可否？当然，请说。我与师父在军营行医之时，发现敌军长期为我军所扰，又远离后方给养不足，因而人马皆乏，常显疲惫之状。我刚刚登楼望敌之时，发现仍有此迹象。有何依据？近日我都是在敌军生火做饭之时登楼观察，我发现军营中的士兵皆是以大铁锅做饭。我以我们军营的现状为依据，推算出大约是30个士兵共用1口锅1个灶。此法便于行军打仗，30个人为一边，想来敌军也是这样想的。而且杜宾发现，近日敌军生火做饭的数量明显有减少。你怎么知道？京城干燥，若想生火做饭，需要用到一种特殊的枯枝，而这种枯枝虽然容易燃烧，但也极易产生浓烟。近日我发现敌军浓烟的数量明显减少，如果有此种情况，只有一种可能：粮草不足。将军也推算出来了。观察入微，心思缜密，做得好。那针对此番军情，你有什么计策吗？我想，既然敌军的士兵都没得吃，那他们的马匹必然也是饿着肚子的。既然如此，我们不妨把我军刚刚煮好的黑豆发给最前排的每一位士兵，当敌军策马而来之时，将黑豆倒洒于地上。不是，杜宾，敌军马上就要攻进城了，你还要把人家喂饱，这是什么馊主意？你继续说。我想，那黑豆香气扑鼻，那些马匹本来就饿着肚子，他们闻到黑豆的香味，定然会四处散开，也不会再听敌军的指挥了。我们便可趁此时机，杀他们个措手不及。听令，在！按照杜宾说的，去准备。遵命。
师傅，我一直有件事想问您，您为何不仅知道我叫杜冰燕，还知道那个姑娘的名字呢？其实啊，为师什么都清楚。扬州杜家的杜小姐本来是要嫁给林州齐府的齐天磊，那荆州的原部区本来要迎娶的是扬州李府的李玉湖。两位小姐同天出嫁，同上花轿，同时进入了仙女庙，情急之中拿错了盖头，上错了花轿。师傅，您怎么什么都知道啊？那是因为师傅掐指会算，人送外号刘半仙。师傅，冰燕真是三生有幸能成为您的弟子。从今往后，我还要跟您学医、学剑、学武功，更要学这占卜之法。你这是要把师傅毕生绝学全都学去啊？就算是师傅的亲女儿，师傅也未必都会传给她。那师傅，不如什么？收我做干女儿吧。好一个聪慧的干女儿！干爹在上，请受女儿一拜。来，冰燕。其实师傅呢，并非什么高人。我是从林州过来的，齐家的三公子也是师傅的徒弟。天磊装病，是为了应付府上那些奸邪之人。对，你的玉狐妹妹，功夫了得，她和天磊情投意合，也算是上天的安排，缘分之事真是妙不可言呐。现在林州这边歪打正着，巧配了姻缘。如果荆州这边你们二人也能情投意合，那就是上错了花轿，嫁对郎啊！师傅，还叫师傅？干爹，瞧您说的。杜冰燕，我正找你呢，你献的可真是锦囊妙计，敌人的骑兵被我们打败了。真的啊？沙校尉，你就给我们讲讲呗。讲什么？讲满地撒黑豆的事儿啊？对呀，这个到底怎么回事啊？跟你说啊，撒黑豆呢，听起来就是个小动作，对吧？但实际上这是个连环计。敌方的战马一闻到那个黑豆的香味啊，全都低着头，到处找豆子吃。就趁这个时候，我们战鼓雷鸣，直接冲杀过去。敌人以为我们神兵天将呢，顿时就没有了那主心骨。我们就像砍刀切菜一样，直冲敌方大本营，大获全胜。来，都猜猜，出这个点子的人是谁啊？谁啊？沙校尉，我们哪猜得出来啊？你告诉我们呗。是啊，跟你们说，出此其策的就是我那个聪明伶俐的小兄弟杜宾。大哥来了，将军，我让你在这儿给我操练，你在这儿跟我瞎吹呢。兄弟们都累了，让他们休息休息。也不知道谁说的，说人家出的是馊主。大哥，你这个伤恢复的怎么样啊？没有什么大碍了，那就好。今天我到这儿，就是告知大家一声，今晚在这儿举办庆功宴，所有人今晚必须到场，没有借口啊！大哥，酒肉管够吗？你怎么整天都是吃啊喝的呢？我这管，今晚畅饮，畅饮！多谢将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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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多
将军！多谢将军！多谢将军！多谢将军！谢谢大哥！多谢将军！继续吹吧。吹完，赶紧让他们回去休息。行。干爹，我们的药材用的太快了，那药箱都快空了，您说这可怎么办啊？近日我回林州去采购一些药材，顺便正好去看看玉壶和天磊的情况。对了，干爹，你等等我啊。干爹，今天我看到了这个。干爹，这是何物啊？这是一对痴男怨女的信物。我有位师兄叫做风彻，医术十分高明，当年救助了很多病人。只是可惜的是，为医者却不能自救。那这朵莲花为何只有半朵？另外半朵去哪儿了？还有，师父您刚刚说的那位风师兄，他又经历了什么？这半朵金箔莲花，是我师兄与他心爱女子的定情信物。